小殿下。司密星君，你该不会是又被人给捉弄了吧？没有，小殿下说笑了，除了你谁还能整天捉弄我？除了我，那还有连宋殿下呀，要不然就是帝君。那要是帝君的话，我可就帮你报不了仇了。说了快说了，你干嘛眼睛抽筋了？没有，若是我，为何不？青丘帝君似乎对我甚是了解。帝君说笑了，帝君高于九重天，凤九藏于青丘地界，与所有神仙一样，对帝君的了解全凭想象，哪有了解甚多这一说？明明放不下，又怕拿起来，就是口是心非啊。